这是岳云鹏用五套房换来的家庭地位。当四个姐夫化身家庭主妇，忙前忙后，岳云鹏却双手插兜，一脸嘚瑟的充当监工。不知情的人会觉得岳岳红了就忘了，在家人面前也要摆明星架子，却不知是姐夫们主动要当保姆。岳云鹏从小家庭贫困，偏偏孩子众多，他还有五个姐姐和一个弟弟。我是老大，我是老二，我是老三，老四，我是老五，我是老六，我是老七。是老妈。因为家境贫寒，岳云鹏从小没有单独的房间，只能和姐姐挤在一个房间。后来他长大后就只能睡在牛棚里，睡在几张木板搭起来的床上。原来这儿养头牛。你跟牛睡一间房？这是我睡的，这是我的床。这你的床没有床，就是板凳，几个板凳搭的。虽然物质生活不尽如人意，但姐姐们都十分疼爱这个弟弟。岳云鹏到现在都还记得自己的第一条内裤是三姐攒了很久的钱给他买的。上初中了，我三姐给我买了一条内裤，那是我第一条内裤。只是家里人口实在太多，光是吃饭都是个问题，因此等到岳岳上初中时，他们家连68块钱的学费都拿不出来。岳云鹏只得辍学外出打工，姐姐们又集体拿出一笔钱充当弟弟的路费，就连带到北京的被子也是大姐熬夜一针一线缝的。岳云鹏到了北京后日子依然不好过，由于只有小学学历，他只能做一些没有技术含量的体力活。他当过保安，做过服务员，受尽了白眼和刁难，仅仅因为算错6块钱便被客人整整骂了3个小时。6块钱两瓶啤酒，6块钱。我还是恨他，我特别恨他，到现在我也恨他。凭什么？我都给你道歉了，我什么好听的话都说了，你这样。这段经历岳岳现在想起来依然委屈难平，而远在老家的亲人是岳云鹏的唯一慰藉。姐姐们挂念北漂的弟弟，吴姐攒钱给弟弟买了一部翻盖手机。我有个姐姐在北京，他当时做服务员，他一个月600多块钱，他攒了2个月的工资给我买了一个手机。岳岳实在难过时，便会与家人通上一通电话。这是岳云鹏艰辛生活中感到最幸福的事，而这个手机至今岳岳都没舍得扔掉。岳云鹏后来机缘巧合加入德云社，终于有了一份稳定的收入。而他成名之后做的第一件事便是回馈家人。他负担挺大，他红了之后，家里边不管是姐姐好，什么亲戚好，他都愿意管着，都愿意给帮着忙。能力有限时，70%的收入都给到家里。大红大紫后，更是给五个姐姐每人买了一套房加一辆车。而弟弟想要在老家生活，岳云鹏就为他在当地盖了一处小院。而岳岳母亲也被岳嫂接到北京，一直寸步不离地照看着。之后岳岳更是食宿全包，带家里人旅游，一家人直接坐满了整辆大巴车。如果庞大的家族却和睦团结，离不开岳岳成名后依然不忘初心，懂得感恩，这样的岳云鹏值得佩服。原来岳云鹏谦虚的背后，隐藏着对师兄弟们的满腔疼爱。其实这个快板对我来说非常难，它节奏感非常强，我最早也学过，对，但是很遗憾也没学会。这一幕出自央视举办的2023小品相声大会，岳云鹏作为评委对演员们的快板水平赞不绝口，还低调地表示自己都没学会快板。可这话在场的观众没一个相信。你们信吗？哎，板儿给我们的小岳岳老师啊。我的陈盛情难却之下，岳岳现场展示了一段快板。快板声响起的一瞬间，全场静心聆听，这水平在整个相声界都称得上数一数二。相信很多德云社粉丝对此并不感到惊讶。要知道快板可是相声的基本功之一，而岳岳加入德云社后苦练了好几年，基本功怎么可能不扎实？快板水平更是得到了师父郭德纲的认证。咱们那个说相声好像也好多人就是打快板，也都是打得特别好。岳云鹏是我们这里的专家啊。岳岳早期就是靠快板书出名的，台上的他也一直都是自己打板自己唱。只不过岳岳成名大火后，想多给同门一些露脸机会，便把打快板的任务交给了师兄弟们。今年3月份，岳岳空降三里屯演出现场，返场阶段岳岳处处照顾师兄弟。为了不抢同门风头，三哥孔云龙讲话时，岳岳立马退到舞台边缘；而在师弟们表演时，岳岳更是始终缩在一旁，满脸洋溢着慈祥与骄傲。不得不说，岳岳袖子一甩手一杯的模样，真有师父郭德纲那味儿了。然而岳岳的这种谦让行为，可让三哥看不下去了。你老是靠边儿。而最得岳云鹏照顾的当属小师弟陶阳。合唱阶段，一群人都想让对方站 C 位，岳岳却惦记着给师弟表现机会，招呼躲在后面的陶阳上前来。不仅把陶阳按在了 C 位，还不顾对方挣扎，抱住人就狠狠亲了一口。从2010年到2013年，当年的小崽子变成了如今的陶老板，却依旧是被师兄抱在怀里宠爱的小师弟。岳岳对师兄弟的宠爱和关照，从来都是落实在实际行动中的，并且对每一位师兄弟都关照有加。当辫哥和九郎参加欢乐喜剧人时，他第一时间来到后台鼓励他们，将自己的经验倾囊相授。别紧张，无所谓，拿出无所谓的心态，但是
要做到一点，就是问心无愧，哪怕淘汰了也觉得无所谓，就是在台上把好东西留在那个舞台上了就够了，这是一个喜剧人的精神。月月以实际行动诠释了什么是真正的同门情谊，他对得起德云一哥的名号。